朋友你好，欢迎收看洛城十八工商资讯中心，我是小林。杨协成集团专注打造优质饮品114年，他们所推出的加拿大无转基因原粒研磨豆奶以及杨协成菊花茶在北美洲广受大家的喜爱。杨协成在2014年的暑假特别推出了寻找杨协成豆豆与花花竞赛活动，希望广大消费者在盛暑享受杨协成的清凉饮品之外，并且留下难忘的瞬间。杨协成并且在上个星期天在艾汉布尔市的加州超市推出了与豆豆先生与花花小姐的见面会。加州超市的薛吕也特别表示，加州超市很高兴和杨协成合作，在超市里面推广杨协成各式饮料，欢迎大家光临加州超市。现场除了产品以及活动的介绍之外，还有试喝，还有免费赠送。那么广大的消费者与豆豆先生与杨协成的花花小姐有很多的互动，大家都度过了一个非常愉快的周末午后。杨协成集团也呼吁大家来踊跃参与活动，一起清凉一下，还有机会赢得大奖。除了消费者的互动与试喝活动之外，杨协成每月摄影大赛参加者只要每月到杨协成的脸书官网或者是微博官网上传与杨协成产品互动的照片，每一个月就有机会获得大奖。活动一直到9月底来结束。脸书部分，每个月得奖者将会获得一台苹果电脑公司的 iPad Air 16GB。微博部分，每个月的得奖者将获得一台自拍神器卡西欧的 Camera。而杨协成2014年所推出的寻找杨协成豆豆与花花竞赛的第二个部分，就是杨协成吉祥物的设计大赛。参赛者必须在9月30号之前将设计的杨协成豆豆先生或者是杨协成花花小姐的吉祥物张贴于杨协成集团的脸书官网，奖品是苹果电脑公司的 MacBook Air 13寸的电脑。申请资格必须是美国50州和哥伦比亚特区的居民，并且是要年满18岁或以上的合法居民。杨协成豆奶采用来自加拿大非转基因的上等黄豆原粒研磨，丰富蛋白质，无胆固醇，无防腐剂。除此之外，杨协成黑豆豆奶和绿豆豆奶、原味豆奶、无糖豆奶都一样的好喝。有关详情的活动，请洽 www.facebook.com/useusa 来洽询。